在上面我们谈到的这个五个国际货币体系的构成要件当中，人们在习惯使用的时候啊，如果要对一个国际货币体系的变化发展过程进行划分，那么一般呢，人们更多的是从其中挑出两个具有判别性的指标，一个要了解国际货币体系制度的性质，我们可以先看它的这个货币本位到底是选择金属的还是信用的货币本位，另外一个呢就是汇率机制，到底是在货币体系汇率关系的安排当中选择固定的还是浮动的。正因为如此，你像我们经常谈到的国际金本位制度，人们习惯上又把它称为以黄金作为货币本位的固定汇率制度，而布雷顿森林体系呢，人们又按照这两个标准把它称为以美元为中心的固定汇率制度。至于说到牙买加体系的话呢，那么我们今天一般认为它是多种国际货币并存的管理浮动制度。当然再强调一下，这一定是从世界范围、从全球范围来看，忽略地区差异。至于说欧洲货币联盟，它是欧洲联盟的一种特殊选择。那么这种特殊选择从1979年成立的这个欧洲货币体系来看，它实际上是以欧洲货币单位啊，英文缩写就是 ECU 啊为中心的一种固定汇率制度。1979年一直到1998年，那么1999年以后，欧盟按照马约的这个要求推出了它的共同的货币欧元。那么欧元的推出，它是要求在2年到3年的过渡期内，实际上是3年的过渡期啊，结束以后的话，成员国就是加入到欧元区的成员国的货币退出流通了，就是完成历史使命了，不再具有货币功能了，而由欧元所取代。因此今天我们来看欧元区的话，它这种货币不仅是共同的，而且是单一的。所以说欧元区的这种区域货币体制，今天我们又把它称为单一货币区。单一货币区从货币选择来看是唯一的，如果从汇率关系来看呢，今天我们把它称为固定汇率制度的最高形式，就是单一货币、统一货币。这就跟一个国家内部一样，在一个国家内部实行的是单一货币，因此在这个国家内部从货币汇率关系来看，那肯定是固定的，湖北的一个人民币到湖南还是一个人民币，因为它都是由一个统一的中央银行发行的。这个听起来是笑话，但是它却在理论上有很大的建树。蒙代尔当年提出的这个理论后来因此得了奖了。所以说啊，单一货币区是固定汇率制度的最高级的形式。今天来看，那么一个国际货币体系它到底建立的目的是为什么，它到底呀能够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发挥什么样的作用，我们下面可以简单的归纳一下，无非就是这么几点。第一，提供国际支付手段，为国际经济交易
不管是贸易、投资或者金融，提供计价、支付、结算的手段。第二呢，一个国际货币体系的建立必须能够确保人们对这个体系的信心，维持在这个体系当中主要国际货币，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储备货币的价值稳定。第三呢，建立国际货币体系要能够便利国与国之间对国际收支的不平衡进行协调，进行共同的调整，从而减少国与国之间的政策冲突、政策矛盾。第四，就是加强参与国在国际金融事务当中的协调和监管。因为今天一个很重要的趋势就是所谓经济全球化，经济全球化当中实际上最重要的就是金融全球化。那么金融活动涉及到国与国之间的资金流动，涉及到国与国之间的这个微观层面上的金融关系，也涉及到这个宏观层面上的金融关系啊。那么如何在一个国际货币体系当中对相关的金融机构、金融交易啊、资本转移进行监督、进行管理，这在今天来看对于预防危机、化解危机具有很重要的意义。最后了，一个国际货币体系的建立与一个国际贸易体系的建立的目的最终是一样的，一定要能够促进经济、世界经济啊，在全球范围内啊的经济啊持续的平稳的协调的发展。这是关于国际货币体系的一些主要的作用。最后这一节的一个问题就是关于影响国际货币体系啊这种制度啊发生变化演变呢制度变迁呢主要的因素啊。如果我们考察历史啊，从金本位到今天，我们会发现导致国际货币体系、国际货币关系发生变化的可能会是下面这些因素。第一，在国际当中通过交易而形成的习惯或者是惯例，这个在金本位制度下是一个最好的体现。第二，世界经济持续不断的发展，对于支付手段、对于国际货币的选择，那么金本位让渡到信用本位也是一个很好的证明。第三，就是有关国家的这个政治决心，像战后初期建立起来的布雷顿森林体系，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为了恢复破坏的经济，各国必须采取共同行动。那么在共同行动当中又最先在货币金融领域当中通过签订布雷顿森林协定而建立起一个以美元为中心的国际货币体系。如果从区域来看的话，欧洲又是一个很好的证明。第四，就是世界经济在运行过程当中往往会因为一些重大的事件或者是危机而对国际货币体系啊提出改变的要求。像现在讨论的比较热门的就是如何建立新的布雷顿森林体系的问题啊，那就是因为因美国次贷危机而引发的这种全球性的金融危机。在这样的一种全球性金融危机的冲击之下，人们总结金融危机的经验教训呢，结果发现其中有一点很重要，就是现行的货币体系有缺陷，需要建立一个新的体系
但新的体系叫什么名称？现在因为没有开会，啊，预计是在今年11月份，啊，现在还没开会，不知道应该取什么名称。啊，在没有一个具体的结果以前，不妨呢先用新布雷顿森林体系来代称，就这种货币体系要跟原来的不一样，啊，至少要有所区别。啊，至于说究竟是什么样，现在还看不出具体的眉目，但是有一点是肯定的，在这次金融危机的冲击之下，现行的体系必须加以调整，必须进行改变，这对防范今后可能出现类似的危机显然是具有长远的重大意义。就是说这个重大危机的发生呢，会改变体系，就像我们马上下一节就看到了布雷顿森林体系最后的崩溃，就是因为美元危机的爆发。最后一个了，但这个在金本位制度下特别有意义，就是正常的经济运行被战争呢所打断，而战争呢又直接的可以改变所谓国际货币体系的命运。金本位的崩溃在很大程度上是因为战争。这是关于第一节啊，我们给大家概括一下国际货币体系的一些主要构成要素，它的这个划分的形式、作用以及影响国际货币制度变迁的重大的因素。那么第二节呢，那就算是给大家回顾一下了啊，在人类历史上出现过的一个很重要的货币制度安排，这就是所谓的国际金本位制度。我们也是分下面几点，一共是8点，一个个来看。首先，国际金本位制度啊，从分类来看，这种分类是根据这种金本位制度在历史的演变的时间出现的不同的特点而做的一个划分。最典型的金本位制度啊，那称为金币本位制度，金币本位制度。当然从历史来看，如果从国家的角度，最早实施金本位制度的显然是英国。英国，因为英国是那个时期最强大的工业化国家。后来的话，像法国啊、德国啊、美国啊，啊也逐步的实施了金本位制度。那么，国际金本位制度怎么来划分？从时间上，不能仅仅算英国，至少要等到主要国家都参与到这个体系当中。当然，这是因习惯、惯例而加入其中的。到了这个时候，这种体系才具有代表性，才能够称得上是国际性的体系。这个时间的划分，有些人认为是1870年，有些人认为是1880年，反正，就是19世纪末，19世纪末，金本位制度，最典型的一种形式，称为金币本位制度，金币本位制度。当然在金币本位制度下，货币是黄金，是吧？替代黄金流通的银行券，它是能够与黄金保持自由兑换的关系。黄金作为货币，它在世界范围内是能够自由流通的。那么后来呢，因为战争，黄金与银行券的自由兑换受到了限制。你像有些国家后来规定，只有达到一定数量的银行券才能够兑换成黄金。当有了这种限制以后，并且啊，实际流通当中已经看不到黄金，以纸币、以银行券为主的时候，这个时候的金本位就过渡到了所谓金块本位。那金不再是作为货币流通，而是以块状的形式作为什么？价值储存。
所谓价值储存，这个是金块文明，金块文明。那么从历史来看的话呢，大概是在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因为战争呢、导致各国的这个黄金分布啊就不均了。那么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以后，美国不在战后不久就恢复了金币本位，但是你像德国打败了，对吧？法国打赢了又怎么样？都受到了严重削弱，财力啊大不如前，因此呢只能实施金块本位，金块本位。当然金本位的最后一种形式就是称为金汇兑本位，从英文来看也可以翻译成黄金外汇本位，黄金呢外汇本位。那么实施黄金外汇本位的国家，黄金是不能流通的，外汇是要存放在国外，实际上是存放在主要要么是宗主国要么是主要国家手，本国的货币只能兑换成外汇，金汇兑本位。那么金币本位的这个特点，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想重点跟大家再回顾一下，因为人们一般现在谈论金本位主要是指金币本位，尤其是谈国际金本位的时候是强调的在这种以金币作为本位货币的时代所形成的一个国际的货币体系。所以金币本位刚才说了也可以称为是典型的金本位，其他的金块本位啊或者是金汇兑本位啊一般称为不完全的金本位，不完全的金本位。那么金币本位实际上可以归纳为三个自由哈，第一个自由就是金币是可以自由铸造的，你有黄金你可以交给国家铸币局，按照国家规定的所谓货币的含金量啊，包括黄金的重量啊成色呀、给你铸造成黄金。那么这种铸币局实际上也是中央银行的前身，你们知道英文有一个中文有个铸币税的概念，铸币税的概念你们可以设想一下，在金本位时期铸币税是什么含义，你有黄金交给铸币局，它按照国家规定的含金量铸成金币以后，就跟今天加工黄金首饰它要向你收取手续费加工费，就这个意思。铸币税黄金能够自由的铸造，自由的铸造。那么在这种情形之下有了这个自由啊，大家可以设想啊，经济发展很繁荣的时候，如果对支付手段需要的很多，对货币要求很多的时候，那么以黄金块状的形式保有的黄金就可以变成金币进入流通，弥补所谓今天我们称之为的流动性不足的问题，是吧？如果经济比较萧条呢，这个时候对支付手段的需要，对货币的需要就会减少，那么金币就可以融化变成金块储存，这是这个自由铸造带来的一个对货币供应的一种自发的，可以说是一种自发的条件。那么金币本位的第二个自由的特征呢，就反映为自由兑换上面，尽管在金币本位制度下黄金铸造的是本位货币，但是实际在人们的这个支付啊结算当中啊，因为黄金毕竟不便携带，而且在国际贸易当中黄金的运输还有很大的风险，当然也有很高的费用了。那么怎么办呢？在现实当中人们就采用一种叫做银行券的形式啊，银行券的形式。那么银行券实际上在金币本位时期是替代黄金流通的，那么银行券的价值如何来衡量？银行券在这个时期金币本位时期它的发行
是要严格的与它所代表的黄金的价值啊相符的。所以说从这个纸币发展史上，人们又把金币本位时代的纸币银行券称为是名义价值与实际价值相符的一种纸币。因为这个时候的银行券支撑的物质基础是金币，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显然银行券就不会出现这个多发的情况。这点就由像我们国内没实现过金币本位，那是跟我们国内的什么本位相似啊？您在现在电视剧经常看到银票，在银本位时期，是吧？我们的货币从本位来讲是银，但从形式上来看，不像西方啊，都是一个什么有这个头像的国王头像啊，这个一个圆形的，我们可能是金元宝形状的，金元宝形状。那么它在日常支付当中，尤其是大宗交易支付很不方便，因此呢，就必须由它的替代形式，我们叫银票，银票。如果在银币为本位的时代，银票实际上也可以称为就这样，相当于就是银行券，银行券。但是从世界范围来看，不具备代表意义，因为世界范围内啊，采用银本位的国家不是很多，这就是它的这个自由兑换。那么这种银不是银票，这种银行券，它的这个名义价值与实际价值相符的含义是指，银行券在任何时候都可以按照它的面值取得等值的黄金，就不会出现通货膨胀，因为不会多发，当然就不会出现通货膨胀。这大概是人们怀念金本位制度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在金本位制度下多好，货币不会滥发，不会有通货膨胀，纸币和黄金的价值是完全相符的。那么金币本位的第三个自由，我们称为自由流动，也就是在国与国之间货币关系当中，黄金作为货币，它的输出也好，输入也好，是没有限制的，能够实现黄金呢在国际之间自由流动。那么黄金在国际之间自由流动，实际上是要解决国与国之间在当时主要是因贸易而产生的债权债务关系。这又有一个问题，大宗的国际贸易好像不会首选用黄金金币啊来支付，那怎么办呢？在国际金本位时期有一个选择，这就是英国发行的货币英镑，英镑。所以说在那个时代，黄金是主要国家的共同的本位货币，当然形状啊、重量啊、这个图案呢、不一样，但都是黄金。但是在那个时代能够称之为我们今天的外汇的只有英镑，只有英镑。但后来随着美国经济实力的这个兴起啊，美元在一定范围之内也可以使用。有时候也可以这样，今天的美元就是当年的英镑，今天的美元呢就是当年的英镑，那么到了后面两个金本位的变形期，我们刚才提到了传统的金本位的特点呢就发生了有些改变。你比如说在金块本位下，黄金不再作为货币用于实际支付，实际支付使用的是纸币，而纸币与黄金的兑换受到了数量上的控制，
比如说当时英国规定呢，你要想把英镑的纸币兑换成黄金，必须得有1700英镑。1700英镑，今天看来的话，就将近3000美金，就相当于3000美金，那个时候3000美金可以换400盎司的黄金，今天能够换4盎司，可能4×7=28，差不多。今天大概只能换4盎司，说明什么？说明今天的纸币是大不如前。毕竟在这个金块本位制度下，纸币还是能够按照规定的价格，就是官价，在一定数量满足的情况下兑换成黄金。当然到了金汇兑本位，金汇兑本位实际上是一种附庸的货币本位，因为实行金汇兑本位的国家，它的货币是不能够，不管有多大数量，是不能够兑换成黄金的，而只能够兑换成所谓的外汇，而这个外汇又是以宗主国的货币啊为主。因此的话，这个金汇兑本位从这种形式上来看，就跟后来的美元为中心的固定汇率制度布雷顿森林体系啊很相似。因为在布雷顿森林体系之下，我们也会看到各国持有的美元呢，各国持有的美元才能兑换成黄金，其他的货币只能先兑换成美元再兑换成黄金，就相当于是美国以外的国家基本上实行的就相当于就是美元黄金本位，美元就是外汇的，对不对？黄金是支持美元的物质基础噻，那不就是金汇兑 gold exchange， exchange 就等于美元，金汇兑本位，金外汇本位。但这两种国际货币制度当中出现的金本位的变形呢，都不具备典型意义，都不具备典型意义。好，现在就是回到我们货币体系当中的一个首先要解决的问题。那么在金本位制度下，各国的货币虽然是黄金，但是毕竟重量不一样，当然名称也不一样，怎么兑换？总不能说一个英国的英镑就能够换一个法国的法郎，金英镑金法郎，因为英国的英镑重啊，法国的法郎轻，一个用的金多，一个用的金少。当然用的金多用的金少实际上也代表这个国家的经济实力，是吧？当然在金本位时代，毫无疑问英国是世界上最强大的工业化国，他那个时期又号称日不落帝国的。那么在金本位制度显然决定国与国之间货币啊数量兑换关系的基础，那有一个客观的现实或者存在，这个就称为含金量的对比。那我就比较不同货币按单位来算，一个单位货币的含金量是多少啊？我举个例子的话，你比如说一个英镑，按照1695年的黄金含量来看的话，有7.32克，比我们今天的戒指都重，是不是？而当时呢，1873年的美元的含金量只有1.5克，那英镑跟美元怎么换？就用7.3除1.5啊，我是你的几倍，我就可以换你几个。说白了，这就是汇率的兑换基础。但这个兑换基础一定是以黄金含量来决定的，而黄金含量大家知道在那个时期是官方规定，是官方规定，是吧？这是官方规定，这就是所谓在金本位制度下汇率的基础是含金量。这种含金量有时候又称为评价，含金量的对比啊称为铸币评价。实际上按照我们今天的术语，这就是美元与英镑之间汇率的基准水平，基准水平。因为你们知道这个汇率在黄金含量确定以后啊，还有一个问题，
不同国家在经济交往过程当中，它的这种贸易收支状况，注意那个时候的主要国际交易是贸易，贸易收支状况不一样，有些国家贸易顺差，有些国家贸易逆差，这样呢就会导致对不同货币的需求不一样。那么反映在外汇市场当中，就是两种货币之间，一种货币供应多了，另外一种货币可能需求少了，那么在这个时候货币的汇率啊还会因市场的供求而发生变化。也可以这样来理解，黄金含量决定的汇率更多的应该说是一个理论上的参考汇率，实际市场上的汇率会因外汇的供求关系，外汇市场的供求发生变化而变化。那么在金本位制度下，它这个汇率的变动证明呢是有明确的这个界限的，这个界限呢实际上就涉及到了黄金运送的这个成本费用问题啊。因为国与国之间，我们刚才谈到的这个贸易的收支不平衡顺差或者逆差，最终是要通过债权债务的清算来完成。那么在金本位制度下，实际上国际之间的债权债务清算呢，要么采用外汇，要么采用黄金。一般说来，顺差国的货币会升值还是贬值？升值。哎，逆差国的货币啊会贬值。那么逆差国如果是美国的话，它如果要对英国支付债务，选择英镑，加大对英镑的需求，英镑的汇率就可能上升。上升到什么程度为止呢？一般会上升到它放弃英镑做支付，而采用黄金运送的方式。那么站在美国的角度，既要支付黄金与英镑等值的那一部分的价值，还要支付运送黄金的费用，因此美国一定黄金输出。在这个金本位制度下，就有一两个概念噻，这个概念是这两个概念实际上就是都称为黄金的输送点的。黄金的输送点，黄金的输送点实际上是两个，一个就是导致黄金输出的点，点的话实际上是一种汇率水平呢，导致黄金输出的汇率水平称为黄金的输出点，它实际上等于理论上的评价，就是含金量对比的值加上运送黄金的费用。那反过来另外一个黄金输入点啊，就是黄金输入点，黄金输入点还是比如说站在美国的角度，如果它是债权方，就它有顺差的时候，它有顺差的时候英镑就要贬值啊，是不是？但是美国作为债权方，当英镑贬值的时候，英镑贬值到什么程度为止呢？也就是说贬值到什么程度以后它就不接受英镑了呢？因为站在美国债权方的角度，它可以接受英镑来支付，也可以不接受。如果不接受英镑的话，一定是因为英镑不值钱，那怎么办呢？他可以选用黄金。选用黄金以后还有一个工作，他需要把这一部分的黄金再运到美国来啊，因此他要从这个英镑的与美元的汇率的评价当中再把运进美国黄金这一部分的费用减除，因此评价减去运送黄金的费用就等于黄金的输入点啊，一般是这样来定啊，这样来定。那么在金本位制度下啊，这个运送黄金的费用一般在运费不变的情况下是稳定的啊，就跟一个国家不改变黄金含量的时候啊，对货币的黄金含量啊保持不变的时候啊一样。那么这个汇率呢在金本位制度下它是有序的啊，有序的。这个有序我们用一个图示给大家表示来看，就是首先汇率的基础是什么？汇率的基础称为评价，这个就是两种货币含金量的比值，
是第一。以此为基础，那么汇率的变动如何，是吧？我们刚才谈到汇率的变动还要受两个国家顺差逆差状况的影响，实际上也是受外汇市场啊供求的影响。那么汇率的变动它实际上以评价为基础，向上，这是英镑美元的例子啊，这实际上是代表一个英镑等于多少美元，这涉及到标价习惯，你看历史上一直都是这样延续过来的，到今天也是一个英镑和一个美元到底怎么算他们之间的这个价格呢，到底怎么样衡量它的这个汇率水平呢，人们就是习惯一定是一个英镑要等于多少美元，而不习惯用一个美元等于多少英镑，尽管这两个比价最后是必须一样，但是人们习惯什么呢，还是习惯把英镑做基准放在一的位置。因此啊，这个波动的区间就是英镑如果对美元升值，升到美国输出黄金的这一点，当英镑升值啊，英镑升值意味着英国是顺差噻，美国是逆差噻，那么这样的话英镑的需求就会增大噻，美元的供给就增大了，英镑需求增大导致英镑汇率就上升了，上升到什么程度为止呢，一直上升到美国人决定不买英镑直接运黄金支付英国的债务，这样的话美国人他在英镑汇率上最高面临的汇率水平就称为黄金输出点，实际上评价加上运送费用。那么反过来当美国是顺差的时候，美国就可能不会接受贬值的英镑，而直接把黄金运回美国，这样从评价当中减去运送费用，这就称为黄金的输入点，它实际上是英镑对美元贬值的下限啊，下限。正因为如此，有一个基准的汇率评价，有一个明确的波动界限，人们怎么来定义固定汇率呢？什么叫固定汇率？就根据这两个特点来加以界定。所谓的固定汇率，我们首先一般强调，固定汇率是一种相对稳定的汇率。相对稳定的汇率怎么来表示？具体来看，它一定是在一个中心的汇率水平的上下有一个明确的波动界限。单一货币是什么概念？单一货币是什么概念？中心汇率是多少？一个欧元和一个德国的欧元和一个法国的欧元，单一是一，波动界限是多少？零，没有波动界限，是不是属于固定汇率的最高形式？有波动界限但是为零，要强调这一点，它是有波动界限的，只不过这个波动界限为零，单一汇率，所以说这就是固定汇率制度必须满足这两个特征，有一个基准的汇率，这个汇率在金本位制度下是客观的黄金为基础，然后有一个波动幅度，在金本位制度下这个波动的幅度就是所谓黄金的输入点。所以大家以后分析固定汇率制度的时候啊，要强调这两个特征，看如果这两个特征没有了，那就不叫固定汇率，那就算是浮动汇率啊，浮动汇率。这就是在金本位制度下的这个汇率机制是固定汇率啊，是固定汇率。那么金本位制度下的国际收支如何调整啊，这也是货币体系的另外一个构成要件，是吧？汇率基础有了，这个波动界限有了，是固定汇率，本位货币嘛都是英镑啊，不都是黄金啊。那么英镑在国际上是作为外汇，实际上也相当于是一种纸黄金了，因为英格兰银行是承诺英镑可以兑换成黄金。接下来在金本位制度下，
国际收支如何来调整。那么这个机制呢，是大卫休谟，学经济史，大卫休谟，他发现的，他把在金本位制度下国际收支的调整机制啊，就称为物价现金流动机制，啊，物价现金流动。因为金本位制度下的货币基础是黄金，因此，当一个国家发生国际收支逆差的时候，这个国家的货币肯定要贬值，就是外汇要升值，逆差国的货币贬值，外汇升值。如果外汇升值幅度过大，最终这个国家会动用黄金来支付它的对外债务，这样的话黄金就会流出，黄金流出，黄金流出，国内黄金减少以后，国内的这个货币发行，当然主要是纸币发行，就会相应的减少，是吧？逆差导致黄金流出，黄金流出以后，实际上国内的货币发行呢，货币供应呢是必须收缩的，有一种紧缩效果。当货币紧缩以后的话，接下来就会作用在物价上，这是直接的效果。货币供应量直接影响到物价，我们今天说货币供应量影响通胀一样，通胀就是物价的问题。那么随着货币供应量的减少，物价在国内就相应的下降，这样的话呢，本国的出口产品的竞争力因成本的下降不可以随之提高吗？因此出口扩大以后，原来的逆差状况就会有所改变，并且进一步的，只要假以时日啊，只要有足够的竞争力啊，只要有足够的市场啊，这个国家就会向顺差转变。因此在这个过程当中，实际上是不需要政府干预。当然了，在那个时期主导的经济思想是自由放任，对吧？只有 laissez faire 是吧？法语的词在英语也是难得有几个用得到的，但是这个词在英语当中已经被使用过，就是自由放任呢，自由放任。你们讲的那个词，更多的是在法语当中找到英语的词，但是在英语当中找法语的词就是一个自由放任，自由放任，让你自己去做，不管。所以说这种机制呢，又称为是一种自动的调节。这种就是它依靠市场来完成，不需要所谓有形的手，只需要看不见的手。这个看不见的手，在金本位制度下调节国际收支的时候，是通过货币供应量的增或者减，影响到物价的变动。那反过来呢，也是一样。当一个国家顺差，黄金肯定流入，流入以后的话，这个国家的货币供应就可以扩张。扩张以后的话，带来对物价的效果就会提升，这样的话竞争力下降，出口减少，顺差减少，那么可能会向逆差的方面转化，也是自动完成，不需要干预，那也就不存在协调的问题了。这是在国际金本位制度下对于国际收支的调整。那么这样的一种机制哈，我们说为什么人们现在还怀念，是因为它的美好之一就是不会有通货膨胀，物价变动至少是有序的，对吧？物价变动啊是有序的。美好之二的话呀，是不需要干预，它是能够自动完成的。那么它最后崩溃了，最后瓦解了，除了战争因素以外，这个机制本身有哪些缺陷呢？这是我们在下节课给大家进一步讲解。